起來啊！哎，出路之人這等放水，好驚醒於他。壯士啊，導馬賊嚟啊！果然是個莽漢子啊！原來是個莽和尚，哪路而來？來路而來，哪路而去？去路而去。我來！大家好言相問，豁然回答，使我知道大家脾氣不好啊！方才投宿老師傅言道，有一徒弟性情暴躁，莫非就是此人不成嗎？師傅有禮啊，這樣才是啊！哎，壯士，我嚟問你，你從哪裏而來？我乃是從大宋朝而來。哈！大宋朝而來。唉，大宋朝掌所天波府，你可知道？懂也知道。天波府總為老太君，他身體可安康。總也安康，阿彌陀佛。大師傅，你對老太君這樣關心，難道是你知道楊家之事嗎？唉，天波府楊家將，他們忠心為國，誰個不知，哪個不曉啊？你係異民，我親眼看見。出家人不可說謊，大法真難忘往事。此話怎解？你要問講，你聽講聽講聽啊！朝有一所天波府讓計官舉極家大軍是個根啊！一
令啊令果然講得明白，楊大郎是否在天波府侍奉雙親啊？三郎又如何？三郎